无线小生扬名，2020年8月份在半山麻纪仙峡道疑似酒驾自炒，警方到场将他救出嗰阵，他明显神志不清，但之后他拒绝提供血液样本配合酒精测试。扬名被警方控以不小心驾驶、车窗玻璃透光度不足以及拒绝提供血液样本化验，扬名只承认前两项罪名。前年由东区裁判法院宣布监禁18日同停牌2年，扬名不服提出上诉，但最终被高等法院驳回，维持原判将他即时收监。眨下眼，扬名服刑已经16日，他原定于1月8日出狱，但由于撞正公众假期，所以提前1日放监。扬名终于可以同女友庄思明团聚啦。另外，1月8日正正系 TVB 举行万千星辉颁奖典礼2022嘅大日子，唔少网民都讨论扬名会唔会赶得切出席。不过其实今年各个奖项嘅提名名单都冇佢份，按照惯例佢应该系冇份出席。希望呢17日嘅牢狱之灾可以令扬名真正反省，下次真系咪啦。